网红健身博主坐拥100万粉丝 ins 模特，甜美的笑容、性感的身材下，竟是蛇蝎美人。酗酒、服用违禁品、家暴黑人男友，更是残忍的将其伤害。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案件。莫看镜面平如镜，秒买水底万丈深。欢迎来到解密日记，我是超人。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起案件就发生在2022年。我要从一个在国外很火的网红开始讲起。他的名字叫做考特尼·泰勒，1996年的4月出生，案发时是26岁。他和家人居住在德克萨斯州的奥斯汀。作为家中的独女，父母非常重视对泰勒的培养，从小就带着泰勒尝试各种体育运动，从各种球类到跑步、自行车、游泳，泰勒小年纪就都有涉猎。文化素养方面，13岁开始，泰勒一直坚持学习舞蹈、唱歌、表演，参加了很多学校组织的舞台剧演出。高中以后，出落亭亭玉立的泰勒找到了自己未来的方向，他希望成为一个闪耀在荧幕上的明星，并开始为了这个目标努力。父母对泰勒的选择很支持，专门给他找到老师，有针对性的进行辅导。泰勒也在《少年时代》《年少轻狂2》等影片中出演了2个小角色，参演了美国说唱歌手基毅的歌曲 MV。这首歌当年销量不错，成功登上了多个国家的音乐排行榜，网络上 MV 的播放量接近6亿，这也给参演的泰勒带来了一些热度。形象好，气质佳，拥有傲人事业线的泰勒已经开始想象成为大明星的那一天了。高中毕业之后，泰勒前往洛杉矶逐梦，期待在好莱坞能够混出名堂。然而，仅在洛杉矶1年，泰勒就灰溜溜地离开了。娱乐圈比他想象的要复杂得多，等待一夜爆红的女孩比比皆是。泰勒引以为傲的容貌身材，在这里好像再平常不过了。没有人脉，想要出头简直难如登天。退而求其次，泰勒开始转型，成为了一名健身博主、ins 模特。日常就是分享健身知识，发自己的美照。凭借着不错的外在条件，泰勒在网络上迅速吸引了一批粉丝，他也从中掌握了流量密码。相较于健身，大家似乎更喜欢看他暴露曲线身材的照片。泰勒开始往性感的路线发展，粉丝也呈倍数增长。很快，泰勒的 ins 粉丝就达到了200万。同时，因为发布的内容大多数都是性感暴露的，关注泰勒的大部分也都是男性。为了更好的变现，泰勒在付费观看的网站上注册了账号，引导粉丝订阅自己的付费账号，在其中拥有更多尺度更大的照片以及视频，只要粉丝愿意付费就能够看到。仅是这一项就让泰勒每年都有近100万美元的收入。20出头的年纪就已经成为了人生赢家，他可以心血来潮买下机票，全往世界各地去度假，生活上也是极尽奢侈，出入高档酒店，满身名牌。可能是钱来得太容易的原因，泰勒很快就飘了，开始放纵。他几乎每天都要去到酒吧、各种派对。灯红酒绿下的泰勒养成了酗酒和吸食违禁品的恶习，这也为后面的悲剧埋下了伏笔。妥妥白富美，受人追捧的泰勒，2020年在一场聚会上结识了大自己2岁的黑人小伙托比，两人很快就坠入爱河，成为了男女朋友。能入泰勒的法眼，这个托比也很优秀。他来自德克萨斯州普莱诺，毕业于普莱诺东高中后，考入了德克萨斯理工大学，获得了传播学与经济管理双学位。托比非常有商业头脑和前瞻性，他是加密货币的拥护者，也在区块链的浪潮下赚下了第一笔大钱。随后创立了自己的投资咨询公司智者与桃树。2022年的1月份，热恋中的两人相约带着2只心爱的狗狗共赴迈阿密定居，并将爱巢选在了能俯瞰比斯坎湾的超豪华公寓中。公寓配套非常的完善，包括游泳池、水疗中心、网球场、健身馆、灯光球场、图书馆，地理位置也极其的优越，站在公寓内就能将比斯坎湾尽收眼底。两人入住22层一套豪华的3房3卫公寓，这种临近海边的高层豪宅，楼层是越高越贵。像泰勒居住的22层，每月的租金高达1万美金。当然，这对收入不菲的两人并不算什么，挥金如土、锦衣玉食的生活本就是令人艳羡的。可就在入住公寓的3个月后，悲剧却发生了。2022年4月3日下午4点58分，迈阿密警方接到了一通报警电话，报警人正是泰勒。他一边哭泣着，一边告诉接线员，自己的男友托比受伤了，现在情况特别危险，希望警方赶紧过来。电话中不时能听到男友托比轻声的呼救：“我快不行了，我感觉不到我的手臂了。”而泰勒也在不断的轻声道歉。
to tell what is the address of your emergency? Area man, please. 3101. It's 130, so 130. Ma'am, listen to me. You need to stop screaming on the line and give me the address. I can't feel my arm. 3101. I can't feel my arm. 130, Ma'am. so my boyfriend is dying of a stabbing. Ma'am, what is the address? What's the address, baby? 3131. 3131 Northeast 7th Ave. Please, God, please. Come see my Okay, boyfriend. what is the phone number that you're calling? Is this a house, apartment, or a business? Baby, I'm so sorry, baby. Ma'am, can you hear me? 10多分钟后，接到报案的警方就赶到了泰勒所在的公寓。只见浑身浴血的泰勒瘫坐在公寓的地上，放声哭泣，怀中抱着男友托比，此时已经没有了生命体征。公寓内有着2大滩血迹已经凝固。从邻居拍摄的影片可见，泰勒双手被反铐坐在地上。警员经过初步的判断，托比受伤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案发现场被封存，泰勒则被带到了警局接受调查。他告诉警员，案发当天下午，他直播了近3个小时，与粉丝们互动。托比则带着狗狗外出散步。大约下午4点左右，托比回到了公寓，自己也关闭了直播。随后，两人因为一些生活琐事发生了激烈的争吵，争执不断的升级。托比居然对泰勒动手了，恶狠狠地掐住他的脖子，不断进行殴打、拖拽。十分害怕的泰勒开始拼命的反抗，在挣脱托比的控制后，他冲进了厨房，拿起了水果刀，远远地掷向了托比。泰勒称这只是受到伤害的应激反应，不曾想这一刀正好刺中了托比的胸膛。托比应声倒地，泰勒也慌了神，抱住男友吓得半死。当情绪稍稍稳定后，拨打了报警电话。警员询问泰勒：“你掷出水果刀时与男友的距离是多远呢？”泰勒称：“大概3米远的地方。”这就很魔幻了。泰勒难道学过李寻欢的小李飞刀，出手一刀力无虚发，3米之外直刺胸膛？当然，虽然过程很离奇，但警方也考虑到泰勒与男友存在着很大的体型差距，如果是谋害托比并不容易。并且在案发当时，泰勒存在过度饮酒以及吸食违禁品的情况。基于这2点考虑，警方暂时将其送到了当地的精神科医院接受检查和治疗，并在3天后泰勒出院了，离谱的就恢复了自由身。警方初步给出的结论是正当防卫引发的意外，很不寻常吧？不寻常的还在后面呢。醉酒服药后失手伤害了男友的泰勒，冷静后好像没有后悔自责，反而在出院没2天就参加了迈阿密一档脱口秀访谈节目。在节目中，泰勒没有失落憔悴、伤心难过，而是光鲜亮丽地出现在镜头前，谈笑自若地讲起了自己的恋爱史，甚至大放厥词，自己只爱有钱的黑人，因为他们都很听话。 Only date rich black guys. How much do you make a month? A lot. 此言一出，使得许多人无法接受了啊！托比的家人质问警方：一个刚刚害死自己男友的凶手，怎么可以在案件没有调查清楚前就获得自由身？民众也十分的不满，质疑警方的办案流程。就这样，警方不得不慎重地对待这起案件。泰勒在夏威夷被捕了，一些令人震惊的真相也浮出了水面。警方一面对案发现场进行细致入微的取证，一面开始调查泰勒跟托比两人相处更加详细的情况。之前提到，泰勒夜生活十分的丰富，经常性的灯红酒绿、纸醉金迷，在酒精和违禁品的加持下，泰勒行事就是更加的无法无天。他在2020年1年的时间4次被查到酒后驾车，还因此被拘留了3天，罚款$8000。泰勒与托比虽然留下了很多甜蜜的情侣照，但许多证据都能表明，泰勒与男友曾发生过多次的冲突。首先是在2021年的7月底，两人前往拉斯维加斯旅游，当时情况是泰勒喝完酒后没来由的拿起手中的杯子砸向了托比的脸，因为力道很大，飞溅的玻璃碎片崩到了托比的眼角，险些刺到双眼。 It wasn't because I was scared or anything. He wouldn't hurt me. Did you throw a bottle at him or a glass at him? You say you've done it yes. before. Yes. 在报警泰勒被逮捕后，托比曾哭着向警员求情，不希望泰勒受到惩罚。
考虑当事人的谅解，这起案件在几天后就被撤销了。其次，在两人携手搬到迈阿密爱巢后，住在楼上楼下的邻居在3个月的时间里不止一次联系物业，甚至是报警称两人争吵过于频繁，经常能听到刺耳的辱骂声和尖叫声，已经影响到了其他住户的正常生活。更加过分的是，泰勒易怒有暴力倾向，他曾在争吵中将手机、遥控器、油画，包括行李这么大件的物品直接从窗户扔出去。要知道，他们住的可是22楼，一旦砸中行人，后果不堪设想。警方顺着这个线索查看了公寓的监控录像，果然在2022年的2月21日晚上8点半左右，公寓电梯监控中发现了一些不寻常的地方。这段视频中，泰勒心情很差，先是给了电梯面板2拳，当男友进入电梯，又是抓男友头发，又是抓脸挥拳，一直没有停。画面持续了1分钟的时间，托比全程只是推了泰勒一下，控制住女友，嘴里说着什么，并没有还手，甚至还带着微笑。包括离开电梯的最后一刻，泰勒还在追打托比。监控发生在案发的2个月前，正常2个人恋爱，如果女方有暴力倾向，经常对男方拳脚相向，男方可以很绅士的不还手，但一定会及时止损，脱离这段感情。可托比没有。2个月后，在同一栋公寓，托比死亡。显然，两人之间的恋情应该是不对等的，可能是真爱，也可能是软弱。托比面对泰勒的暴行，每一次都会选择原谅，直到最后一次悲剧的发生。托比的家人告诉警方，托比一直很包容泰勒，甚至这种包容已经突破了底线。泰勒饮酒后经常会与托比发生争吵动手，可等到醒酒之后，泰勒又会真诚地跟托比道歉。警方在托比的手机中也找到了一段泰勒发脾气、暴怒甚至动手的录音。Don't touch me! Yes, and I am so sorry. So shut up and let me you dumb I'm sorry. I don't care. Don't touch me. Can you help me find it? I want! So what? Find it! No! Shut up! You literally talked to her without telling me! Courtney, I was on a bike ride and she passed me and I said hi. You and Courtney are having a live chat. My bad, I forgot to tell you that. That doesn't make you to act and call me a You're a Yes! Yes, thank you. Coming from thank you. I want you to get away from me! Get away from me! 大家听完后有什么感觉？光听声音我就感觉到泰勒一直病态的狂躁，托比则表现得唯唯诺诺。就连两人共同的朋友也能证实，早在案件发生前，女方就多次暴力殴打托比。关于泰勒殴打男友，托比也并不是第一个受害人。2017年的时候，泰勒当时的男友叫做肖恩，是一名健美明星，强壮的身体、完美的肌肉，让肖恩多次获得健美大赛的冠军。但块头大又怎么样呢？肖恩与泰勒热恋期间，两人吵架了，泰勒一拳打裂了肖恩的下巴。肖恩要比托比聪明，知道就算泰勒再漂亮，性格缺陷太大，也无法迁就，很快就抽身分手了。以上这些调查结果都可以证明，一旦泰勒不高兴，是习惯了用暴力的方式解决问题的，而托比在两人相处期间一直在被家暴。至于作案证据方面，警方也有了突破性的进展。泰勒在2022年的4月3日下午4点58分拨通的报警电话，此时的托比仍能发出求救的声音。可当10分钟后，警员赶到现场时，托比已经死亡了。警方判定刺伤发生在4点40左右。调取了泰勒的通话记录，发现，在案发后的第一时间，泰勒并没有打电话报警，而是先给自己的妈妈打去了2通电话，2次通话加起来的时长将近15分钟。此时的托比就躺在血泊中呻吟着求救。如果泰勒是第一时间拨打报警电话，也许托比能够被抢救回来。可遗憾的是，他没有。现场已经凝固的血迹也能证明泰勒行凶是在给母亲打电话之前。调查的结果还不仅于此，警方发现插入托比胸膛使其丧命的水果刀插入体内有8厘米之深，直接切断了主动脉。伤口的走势是从上往下的，并伴随着推力，
泰勒不可能从3米外的地方如小李飞刀般将水果刀自上而下的刺入托比体内8厘米。同时，警方也鉴定泰勒身上毫无伤口、淤青或勒痕，可以证明托比并没有对泰勒动手。所有的证据都指向酒后有暴力倾向的泰勒近距离将刀刺进了托比的胸膛。现在，泰勒被关押在了迈阿密戴德县监狱，关于他的审判也将在今年开始。泰勒被捕时，其银行账户中存款超过了100万美元。今年他也才只有27岁。原本他该过上我们常人艳羡的生活，但泰勒搞砸了这一切。现在他成了人人谈而色变、最可怕的女人。第一次讲女性家暴男性后发生的悲剧，家暴其实不分男女，只有施暴者和被害人。好了，这就是本期解密日记的全部内容。喜欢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我是超人，我们下期再见，拜拜。